欢迎来到 Sony 数位教室的线上频道，我是妍妍，跟大家分享一个好消息，那就是最新的 Bravia 已经上市了，相信大家一定等很久了吧？那今天就带大家先来看看日本原装的 OLED Bravia XR A80K 有什么功能跟特色。A80K 内建 Sony 最新的黑科技 SR 处理器，拥有跟大脑一样的思考能力，以人眼看世界的方式来处理画质，让影像看起来更立体、更有层次感。OLED 拥有800万个自发光的像素，相当于800万个分区控光，能提供真正的黑与丰富的色彩表现。Sony 独家的 XR OLED 对比增强 Pro 技术，可以完全发挥出 OLED 的优势，呈现深邃的黑，同时提高亮度及色彩表现。眼见为真，我们直接来看比较影片。画面中右边是 A80K， 可以明显看出整体的亮度更高，色彩也更漂亮。尤其是新娘的白纱礼服，细节更多，而地毯也红得更有活力跟喜气。A80K 拥有独家的萤幕发声技术，是透过震动萤幕来发出，并且能让画面跟声音完美的结合。A80K 提供3种底座安装方式，可以依家中的柜位来弹性调整，也能提升萤幕高度来搭配 soundbar 摆设。今年还多了一项新配件，就是 Bravia Cam。它可以透过智慧侦测，防止儿童靠近萤幕，也能在无人观看时自动节能，而且还能透过手势操作 Bravia。还有 Bravia Cam 还能依观看位置的远近调整音量，也能依环境光源调整画面亮度，让你看得舒服，听得清楚。在这里郑重宣布一个好消息， Bravia Core 在台湾上架了。这里提供索尼影业上百部的卖座电影跟经典大片，还有高画质的 Pure Stream 跟精彩的 IMAX 内容。除了优秀的影音技术， A80K 的网络智慧平台是使用最新的 Google TV， 拥有丰富的应用程式可以自行下载安装，不论是追剧、听音乐还是玩游戏，都能满足家中每个人的需求。喜欢玩游戏的话， Sony Bravia 绝对是搭配 PS5 的最佳选择，让你在玩游戏时享受到最佳的 HDR 画质跟即时操作体验。本身还支援 4K120、VRR 以及 ALLM， 让你享受流畅的 4K 高画质时，也不用担心操作会有延迟感，或是画面会有撕裂的问题发生。独家的中置声场同步功能，可以让 A80K 变成 Sony Soundbar 的中置喇叭，感受到声音从萤幕发出，让人声变得更清晰，环绕音效更棒。A80K 除了专业的画质技术，还支援杜比世界，可以让画质再升级。就像画面中的比较影片，杜比世界让整体的画质，不论亮度跟色彩都有明显提升，可以说是追剧的首选。有好的视觉感受，当然也要搭配好的声音享受。A80K 还支援杜比全景声，让环绕音效升级为 5.1.2 声道，可以感受飞机从头顶飞过的震撼，也让整体的声场更有空间感。今天 A80K 的介绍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就赶快把它买回家吧。我是妍妍，我们下次 Sony 数位教室的线上频道见喽，拜拜。